Ai là người hóa thân thành Đát Kỷ Na Gian thành công nhất?汉臣军爷，废当处死，杀了他。主帅，主帅，报告主帅。我能帮你成为全天下的王。他不是人，是巫妖。我知道你想要什么，我能帮你成为全天下的王。我像妲己，那我就斗胆尝试一下，献丑了。我与苏妲己拜见到红尘呀，三无痕，醉酒当歌思故人。我知道你想要什么，我爱着你，斟一片玫瑰送你，喝醉不弃，玫瑰它让你过敏，因为爱你，送一片金桔给你，你怎能辜负我的好意？汉臣军爷，废当处死，杀了他。我知道你想要什么，我能帮你成为全天下的王。